嗨，各位，发现了一个可以为视频生成音效、音乐的工具，比如小猫的叫声、火山爆发的声音。一起来看一下吧。直接载入视频，输入一个简短的描述，比如咖啡厅、大提琴，然后点击生成就可以等待一会儿了。顺便来看一下经典的 AI 视频猛犸象。看完了视频还没好，我们再传几个吧。这些视频都是用 AI 生成的视频。来听第一段，大提琴咖啡厅。第二段，末日走路。第三段，森林吃东西。最后一段，一把火。除了为视频生成音频这个新功能以外，这款工具还有一些有意思的功能，比如克隆声音。你只需要准备30秒以上的音频，上传就能制作一个自己的模型，然后这个模型就能为你生成更多的声音。来试一下吧。这是一段公有领域的真人录音，女生。之前看到一个视频说某国际大学的一个还需要准备一张模型图片，上传图片，提交保存之后，属于你自己的模型就好了。使用它，选择文本转语音，我们来让它读一段话。霞雾开源免费字体名称取自落霞与孤鹜齐飞，秋水共长天一色是 LXGW 大佬发布的又一款新作。他很谦虚地说，这些是本人在原有开源字体基础上改造成的开源中文字体。其实如果严格一点来说，不能算自制，只能算自改。而原因是这样的，再来对比一下吧。之前看到一个视频说某国际大学的一个研究人工智能的博士发表了一篇题为大语言模型会自发产生智能的论文，这是对这所国际百年名校的最大耻辱。Fanvoice 是一款一站式的 AI 音频创作平台，拥有包括 AI 配音、语音克隆、文本到语音、语音变声器、语音转文字、翻唱等功能。功能还有很多，感兴趣的同学自己去试试吧。